你那天说《情迷梦魇心慌》，对，让奴才煮了一壶 fuck rice 薏仁汤来。大头说解梦也是最好的。嗯，快喝了它，专治你的病。臣妾不喝，哒哒哒。臣妾 drink 听着不来了。嗯，这人来不来是一回事，熹妃为你好，你就喝了它。嗯，逃不掉。小主请吧。干，这糙米人他怎么喝下去啊？臣妾不喝。娘娘说良药苦口，是药都不会是好喝的阳具。您为了玉体安康，喝了吧。给我，给我不喝。你若是不喝这 medicine， 就说明你没病。以前都是 circle 症来着。嗯。靠背，逃不掉。金鹤，金鹤。Twice。娘娘吩咐了，要喝尽才好呢。我哪家陪你 ？I watch you。